一只母老虎就很可怕了。那试想一下，4只母老虎组成的联盟，该是多么无敌的存在。众所周知，老虎是独居动物，但在印度中部的一个森林里，4只传奇的老虎姐妹打破了这个古老的规则。这是塔多巴胺哈利老虎保护区，一只名叫马杜利的母老虎生下了4只小母老虎，这是非常罕见的情况。老虎的繁殖能力并不是很强，通常情况下每胎只有2只幼崽，少数情况能生4只，而4只幼崽都是同一性别的情况更是少之又少，这就注定了它们的不平凡。除此之外，这个家庭还有一个特别之处，4姐妹的父亲竟然也参与了养育幼崽的过程。通常情况下，公虎会对幼崽产生威胁，但他不是，他叫八面，是公虎界少有的好男人、好父亲。4姐妹非常尊敬他，经常当他的跟屁虫，一家6口整整齐齐，幸福美满。在老虎的世界里，可谓是活久见了。时间过得很快，2年后，懵懂的4姐妹已经长成了大姑娘。大姐蒙娜好奇勇敢，但是缺乏决断能力；二姐吉塔鲁莽冲动，总爱和姐妹们比个高低；3姐罗拉善于观察，性格害羞又谨慎，是战斗力最弱的一只；4妹索纳姆凶猛好斗，阴晴不定，是姐妹中的战力天花板。随着年纪日渐增长，4姐妹的关系也不像小时候那么亲密了。总有一天，她们要兵戎相见，为争夺领地而战。但如今，她们还是经常待在一起，共度闲暇的时光，练习狩猎的技巧。而八面一直履行着公虎的职责，为妻女的生存提供保障。可随着他步入老年，逐渐力不从心，以后再也无法照顾女儿们了。女儿们纷纷过来道别，这是最后的父女相聚时光。随着父亲的离开，4姐妹之间的关系也变得越来越紧张，一山不容二虎，更别说4只母老虎了。每一只都想登上女王宝座，尤其是索纳姆，她的野心展露无遗，经常欺负其他的姐妹们。首先是最弱、最好欺负的罗拉。罗拉敢怒不敢言，下一个就轮到基塔了，也是3两下就轻松拿下。索纳姆变得越来越自信，但目前他还需要依靠母亲投食。捕猎是每只老虎的必修课，就相当于期末考试一样，只有过了这一关，才能名正言顺地当上女王。说干就干，索纳姆瞄准了一只羚羊，迅速出击。这是他第一次独自捕获猎物，他已经准备好占领塔利亚湖区了。在老虎的世界里，即使是亲姐妹亲母女，也逃不过权力的竞争。索纳姆对女王宝座虎视眈眈，但在那之前，必须先把姐妹们赶走。他的第一目标又是最弱最好欺负的罗拉。结果毫无悬念，3巴掌就结束战斗。罗拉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，她默默地离开了这里，姐妹之情也随之一去不复返。而索纳姆已经准备好下次攻击了，这回的目标是基塔。他悠闲地趴在草地上，对索纳姆的野心一无所知。等他察觉到气氛不对的时候，已经太晚了。好女不吃眼前亏，基塔非常识趣的直接投降。索纳姆越战越勇，如今只剩下蒙娜这个绊脚石了，不过同样是小菜一碟。3姐妹的下场如出一辙，全被索纳姆赶出了领地。如今这么大的地界就是他一个人的了。索纳姆心满意足地看着周围一切，无敌是多么的寂寞。被驱逐出去的基塔独自闯入了一片陌生的环境，这里遍布着凶猛的鳄鱼，成年长吻鳄体长5米，能毫不费力地杀死一只老虎。看来此地不宜久留了。与此同时，罗拉也在陌生的环境中游荡。比起饥饿带来的痛苦，更加难以忍受的是无边无际的孤独。蒙娜已经4天没进食了，饥肠辘辘的她好不容易找到食物，结果已经被一群柴犬捷足先登了。柴犬群发现这只老虎怎么有气无力的，于是转头回来挑衅，真是虎落平阳被犬欺了。其实索纳姆的生活也不像想象般那么美好，虽然她贵为女王，守着一片丰饶的领地，但猎物非常很警觉，失败也是家常便饭。离家1星期后，罗拉失落地趴在水边休息，连路过的羚羊都提不起她的兴趣。罗拉正在为另一件事烦恼，她发情了。强烈的欲望让罗拉茶饭不思，而此时一只名叫军刀的流浪公虎闻到了罗拉的气味，他同样用气味做出回应，并朝着罗拉的位置进发。不久之后，他们便碰面了。
经验丰富的军刀并不急着采取行动，而是先玩了一手欲擒故纵。单纯的罗拉果然上钩了，原本性格害羞的他变成了主动的一方。老司机军刀诡计得逞，顺势把罗拉哄进了小树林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他们每天都要交配50次，但甜蜜的恋爱不会持续太久。军刀开完车就跑路，只剩下罗拉一个，并且她怀孕了。为了肚子里的孩子，罗拉不能再得过且过，她决定冒险回到家乡，跟索纳姆正面交锋。没想到在她回家的途中，正好偶遇了蒙娜和基塔。老虎向来是独来独往，两只母老虎竟然结成联盟，这样的情况非常罕见。原来蒙娜和基塔被驱逐之后，一直过着食不果腹的生活，遭到了社会的毒打之后，绝境之中的他们决定结成联盟，重新夺回湖区领地。此时的气温超过40摄氏度，姐妹俩决定先来泡个澡，等会儿凉快了好干仗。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，刚巧罗拉也是这么想的。姐妹俩对于罗拉的加入表示热烈欢迎，多了一个战力就多了一份胜算。这次无论如何一定要把索纳姆从王位上拉下来。索纳姆察觉到了入侵者，他频繁的标记领地，以此来宣告自己会不惜一切代价的捍卫立场。但三姐妹仗着人多势众，根本不吃那一套。她们顺着索纳姆的气味一路深入塔利亚。蒙娜打头阵，基塔和罗拉紧随其后。此时的索纳姆毫不知情，他正在专心致志的捕猎。他已经好几天没进食了，饿得能吃下一头牛。但这些野牛可不是吃素的，它们斗志昂扬，还有锋利的牛角做防御。索纳姆稍有不慎就会被刺穿。与此同时，气势汹汹的三姐妹正在靠近，她们已经发现了索纳姆，而不知情的索纳姆还在打量野牛。他瞄准了一头容易得手的小牛，但牛群把他保护得很好。索纳姆只是多走了一步，就被成年公牛发现了。牛哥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就在索纳姆转身准备逃跑的时候，3只母老虎挡住了他的去路。如今腹背受敌，哪方都不好了。索纳姆被困住了，但面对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其他3姐妹却没有动手。出于狩猎本能的驱使，她们决定先移至对外，把这个嚣张的水牛收拾了。曾经最胆小怯懦的罗拉带头，索纳姆守在后面，蒙娜和基塔从侧面出击。在天衣无缝的合作之下，水牛根本无路可逃。这顿大餐够他们吃上好几天了。4姐妹填饱了肚子，也意识到了团队合作的益处，于是自然而然的化干戈为玉帛。经历了这些之后，他们的关系比以前更亲密，无论是多么危险的猎物，都逃不过他们的利爪。就连彪悍的印度懒熊看到他们都得绕道跑，但终究还是没跑掉。如今4姐妹组成了一个强大的母老虎兵团，他们所向披靡，大杀四方，改写了老虎独居的规则，成为了名副其实的传奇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结束了，喜欢的话点赞关注，下期内容更精彩。